家好，欢迎来到明星面面观。龚俊自从凭借温客行出圈以来，他的人气一直居高不下，后续又凭借和乔欣合作的电视剧《沉睡的花园》让他口碑大幅度提升。他的成功爆红让他从娱乐圈的十八线直线晋升，成为了娱乐圈的顶流艺人。他的资源也是迅速变好，从原来合作的不知名艺人变成了像杨幂、迪丽热巴这样的顶流。他目前手里官宣为播待播剧一共有三部，都已经杀青，两部是古装剧，一部是现代剧。这三部剧中的《安乐传》是开机最早的，却迟迟没有播出。如今他手里的现代剧《我要逆风去》已经有消息称会在五月、六月份播出，这也让大家有点迫不及待。毕竟从2021年开始，他已经有一年半左右时间没有新剧开播。他的下一部新剧会接什么题材也一直没有官宣，近期有网传说他的下一部剧是《朝雪露》，合作圈内二字就是流量花白露，而且侯明昊还会给他作配。《朝雪露》这部剧是一部古装剧，讲述了女主携手男主一起侦破悬案，同时女主也为自己的父亲讨回公道，证明清白，和男主最后也是双宿双飞，获得了爱情的故事。不得不说，这个阵容和这个剧情看起来都是挺不错的。龚俊他本身就是凭借古装剧出圈，他的古装造型在圈内一直很有辨识度，同时他已经出演过多部古装剧，对于他而言也是驾轻就熟，如果他真能够出演男主也是挺不错的。白露作为女主自然是极好的，毕竟她的黎苏苏证明了她的可塑性和实力，这部剧也让她一跃成为了一线流量，热度和粉丝大增。如果她出演女主，和龚俊也是强强联手，无论颜值还是演技，两位都是旗鼓相当，相信一起合作一定会很有看点。侯明昊则是出演男二，只能说这个是什么神仙阵容。侯明昊虽然如今的人气和热度比不上上面两位，但是他还是有很大的粉丝基础。他主演的《护心》也正在热播，从目前情况来看，这部剧热度还是不错的。你们期待龚俊、白露、侯明昊三人的合作吗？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、留言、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